之旅，一件衣服的旅程，带您看见华丽衣裳背后的代价。每一天我们在大爱新闻当中相见，您可知道我身上的这套主播服有什么特殊之处呢？答案是宝特瓶，因为我所穿的这件主播服是宝特瓶回收的 PET 材质所制成的。这件衣服非常特别，因为呢，宝特瓶回收之后做成纱线，然后成了衣服。有朝一日我的衣服不能穿了，它又能再回收再制成衣服，这就达到了一种闭锁循环，减少浪费，也就是时下所流行的R2R， 从回收到回收，从摇篮到摇篮这样的概念。这几年很多企业都引进这样的做法，所以日常生活当中我们原本以为的垃圾，像是宝特瓶、咖啡渣或者厨余等等，现在都能做成各式各样的衣服。换言之，这一类闭锁循环再生而做成的衣服，只要你穿得够久，它就变成了一种减少浪费的善循环。一只宝特瓶弃置于自然界超过450年才会被分解，但回收70多只宝特瓶，短短数小时就能变成一件聚酯纤维的衣服。把它打碎之后变成平片，平片把它倒入到这样的机器当中，它就可以进行280度的熔融抽条，把这样子的条子呢切碎之后呢，它就会形成这样子的一个一颗一颗晶莹剔透的直粒。塑胶粒倒入机器，再一次高温熔融，从机器另一端可同时抽出120条的聚酯纤维，每一条直径是头发的1/10，非常的细。透过显微镜可以看到120条的聚酯纤维缠绕成一条粗线，这就是人工纱。这种再生纱减少前端垃圾，同时避免后端污染。我们不希望我们的纺织品再去做过后染的程序。纺织品一吨的布就要用到100倍的水，才有这些化学的染料去染它。全球纺织污染防不胜防，但宝特瓶抽纱不需加工染色，给了塑胶垃圾新生命。而废弃的布料是否也有重生机会？裁切衣服和毛毯时剩下很多零头布余料，我们都会把它收集起来。好，收集起来以后再送回给大爱感恩科技那边，把这样子的一个回收的废布边重新再去破碎，然后再重新入料，再去抽条子，然后再去切粒，然后呢再去抽丝，就可以回到回收再回收的这样子的一个R2R的一个制程当中。肺部边再制成的聚酯材料可以做成衣服、眼镜、口遮罩、手套和袋子。传统的夹克就算它的布料是聚酯纤维，不过它的拉链还有金属，以及缝线是棉线，要一一拆卸回收的时候非常的麻烦。不过记者身上的这件夹克，从缝线到拉链全部都是聚酯纤维的材质，直接拿去回收就可以变成聚酯纤维的原料。100%由聚酯纤维单一材质组成的衣服，就能100%回收再制成衣服。那么品质会比传统的异材质衣服差吗？其实不会，除了布料同样透气、吸湿、保暖，连拉链品质都不输人。这是环保再生的纯 PET 拉链，而这是石化工业原生的塑钢拉链。我们实地来测试这两者的强度差异。其实都可以达到我们的 CNS 国家标准，所以那个环保回收材料其实是很耐用的。台湾的同材质制衣技术独步全球，因为各国厂商生产的衣服都是异材质组合。您现在看到的这些全部都是废弃的布料，成衣厂制作过程会有30%-40%变成这样子的零头布。由于里面是混纺材质，人工加上天然纤维，没办法回收，在即日全部进入焚化厂变成污染。2017年，国内有6万吨的废弃衣物无法拆卸回收，全被焚化炉烧掉。这是因为异材质的再利用技术一直无法突破，但最近有了转机。混杂多种材质的零头布先被打碎成棉絮状，
接着40%废布料，加上20%香溶剂和40%改良粒，就会变成塑木材原料。做压出，它就可以变成一根一根这样子的一个成型的塑木棒，就可以铺在室外地板材去使用，它可以耐重35吨的压力。制造出来的成品，乍看之下非常的像木材，不过它里面没有任何的木粉和木材纤维，可以代替木头，减少树木的砍伐。科技来自人性，废物利用的技术延伸生活用品。台湾超过500万人口有喝咖啡习惯，每天产生30吨的咖啡渣，在以往这些咖啡渣可能被弃置，不过现在有了新功用。我们会把它研磨成400纳米，基本上是非常非常细 的一个粒子哦。然后我们添入我们保特瓶的纱线里面，咖啡渣和聚酯纤维结合变成咖啡渣，透过电子显微镜观察分子新结构的渣的本身的微孔，所以它会有异味控制的效果，以及水分吸收，就是吸湿的效果。我们一些保暖的外套，或者是防水透湿的外套，我们都可以使用我们咖啡沙。纺纱制成落实环保，越来越多的企业不再以利润为导向，而积极回收废弃的保特瓶、零头布和衣服，并且降低能源耗损和排碳量，让穿在身上的衣物不止舒适，还多了一份对地球的爱。好，接着关心的是强台玛丽。